众所周知，美国近些年一直对华处在全面打压的政策中，不仅是政策封锁中国，同时还压强小弟们一起抵制中国，比如半导体行业就是其中之一。当然，也正因为美国的卡脖子，让中国彻底认识到了自己掌握技术的重要性。最近，光刻机巨头荷兰 ASML 首席执行官就公开建言，快放弃针对中国，不然后果难以承受。据媒体报道，日前，光刻机巨头荷兰 ASML 公司的首席执行官温尼克公开表示，如今中国光刻机技术已经很深厚了，如果依然秉持不把光刻机卖给中国的技术封锁政策，那么后果将会是 ASML 难以承受的，甚至 ASML 还很有可能直接被退出世界光刻机市场。值得一提的是，为什么温尼克会这样说呢？要知道 ASML 作为光刻机设备的巨头，直接为世界至少16个国家和地区提供服务，同时其核心装备在世界同等产品中直接占据了市场 90% 的份额，可以说其实力是毋庸置疑的。那么如今这位却直言不能再禁止对华出口，这又有何原因？按照温尼克所言，其一，中国是世界上最大的半导体消费市场；其二，中国必将在3年后掌握高端光刻机技术，一举超过 ASML， 所以切断了和中国的买卖合作，那就是无异于自绝，不仅失去巨额的利润，还很有可能亲手培养出一个强大的对手。这话应该不难理解，毕竟目前中国作为全球第2大经济体，消费市场更是世界最大的一个，让诸多国家视为一块美味的蛋糕。更何况，即便在美国的打压下，中国在2020年中半导体销售总额更是达到了1191亿美元，位列世界第一。另外，还有数据表示，近几年中国平均进口芯片已经超过了3000亿，占据全球的 30% 的比重。这代表了什么？第一，就是中国在半导体上的购买能力，中国在该领域的巨大消费市场。第二，中国在半导体行业已经达到了相当不错的水平，不然那也不会有位列世界第一的销售额。那么中国光刻机技术究竟达到了什么样的程度，才会让温尼克直言中国3年内就能超越 ASML？ 对于这件事，主要还是近些年中国在光刻机领域不断传来破冰的好消息，比如清华大学 EUV 核心光源技术的突破，以及上海微电子自研深紫光光刻机28纳米技术已经通过认证和检测，即将正式量产商用阶段。这项技术虽然是28纳米的，但是因为当初台积电多次使用该设备完成高端芯片生产，比如当初爆出来的7纳米就是该设备生产的，也就是说不能排除中国也会同样达到能制造7纳米芯片工艺的领域。所以对于 ASML 来说，如今晚一天进入中国市场就少赚一天的钱，甚至很有可能在未来某一天中国就不再需要进口光刻机，完全能够自给自足，并且国内成本还是要更低一些。最后美国终究只能是偷鸡不成蚀把米，打压中国半导体行业，却促进了中国在该领域的发展，让美国想要继续卡中国的脖子也再也不能了。据俄塔社在6月1号的消息，塞尔维亚总统武切奇在当天接受采访时，被问及了当前欧洲对华态度以及向中国实施制裁的话题。武切奇表示，虽然塞尔维亚一直想要寻求一个机会加入欧盟，但是绝对不会像其他打算加入欧盟的国家一样跟风制裁中国和俄罗斯。这一发言很快引起了舆论关注。需要注意的是，在新冠病毒全球爆发之际，塞尔维亚曾向中国求援。在得到回应之际，塞方驻华大使馆为了表示感谢，在社交媒体上表示两国友谊是铁杆朋友，但是可能是操作人员不熟悉中文，意外打成了铁板朋友。而这个小插曲也让不少人将错就错，戏称塞尔维亚是铁板朋友。而在后续的时间里，塞尔维亚的表现也没有愧对中国的救援。美国多次纠结西方集团制造谣言，污蔑中国疫情问题，中国疫苗更是成了造谣的重点对象，而塞尔维亚却对中国疫苗给出了很高的评价。其中，武切奇更是带头接种我国疫苗，为中国说话，甚至不惜与欧盟唱反调，可以说无愧于铁板朋友一称。事实上，在相当长的时间里，塞尔维亚都在寻找机会加入欧盟，但是由于塞方当前的外交策略是尽可能保证中立，并积极保留中国和俄罗斯的良好关系，这种冷静的施政方针很大程度上有效帮助塞尔维亚度过了这场波及全球的危机。然而，这种态度却在西方国家中大受批评，认为这是在出卖欧盟利益。如果还想要加入欧盟，就必须断绝中俄的友好关系。
值得一提的是，有分析人士认为，欧盟一贯的两极管思维下，必定会逼迫塞尔维亚在加入和制裁中国间二选一。因此，这一次塞尔维亚公然和欧盟唱反调，可以说是付出了相当代价。当然，或许有人也会认为，这是塞尔维亚认定倾向中俄，比倒向欧盟更加有利。但是对中国而言，这样的朋友也同样可以支持，一边通过打击澳大利亚这种吃饭砸锅的，一边给予倾向于中国的国家支持。两相对比下，可以帮助中国赢得更多的国际影响。根据媒体报道，曾经为中国多次仗义直言的欧洲议会议员米克·华莱士，就在日前推特上发表了2段他在欧洲议会上发表意见的视频。他再一次声明了他对美国、中国和俄罗斯的看法，并且急切地希望整个欧洲都能清醒过来，看清真相。他在谈到欧盟和中国、美国和俄罗斯之间的关系时，明确表示，美国挑拨欧盟和中俄两国的关系，就是想要让欧盟变得更加依赖于美国。而更加可悲的事情是，欧盟确实已经陷入到了美国想要的状况中。而在提到欧盟和北约的关系时，他用了很惊人的描述，称虽然这两者拥有相同的价值观，都认为要追求民主和自由，但是实际上北约一直做的事情却是向外输出战争，并形容北约就是拥有武器装备的战争分子。他罗列现实称，虽然美国一直都在渲染俄罗斯和中国的危险，然而实际情况却是美国更具有侵略性。他拿俄罗斯举例称，虽然美国和北约都已经向俄罗斯承诺，但是这么多年来他们还是一直在侵犯俄罗斯的边境。这种情况下，怎么还能说出俄罗斯比美国更具有侵略性的话呢？俄罗斯又没有侵犯过美国的边境。而在视频中，他同样也讲到了中国，称美国一再怂恿欧盟与中国恶化关系，不仅仅是想要把中国和俄罗斯孤立出去，他们还想要让欧盟变得更加依赖美国。这名欧洲议会议员叹息道，但是可悲的是，弱小的欧盟正掉入这个美国设下的陷阱中。他还拿近期闹得非常厉害的巴以冲突举例，证明美国的虚伪，称明明联合国安理会多次呼吁让中东局势降温，想要让加沙停火，但是却因为美国的屡屡干预而没能成功。他称全世界都见证了以色列对平民所居住的地区进行轰炸，然而美国却和这样犯下累累罪案的以色列签订了 7.3 亿的合同，向他们出售武器。作为欧洲议会中难得的清醒者，华莱士议员近日已经不是第一次发表言论戳穿真相了，而且他还提出欧盟应该和中国选择合作而不是对抗，赞誉了中国取得的成就。如果这样的人在欧盟中多一些，想必当前局势也不会变得这么紧张。最近一段时间，印度国内疫情肆虐，莫迪政府本该将主要精力放在防疫工作上，但是有报道显示，他们在中印边境搞起了小动作。据印度军方近日发表推文称，印陆军副参谋长莫汉迪访问了拉达克东部地区，而且印军随后发布的照片也证实了，他们已经在中印边境地区部署了最新型的 K9 自行火炮。这款 K9 自行火炮是印度授权由韩国制造的52倍镜的155毫米自行榴弹炮，之所以将该武器部署在边境，印军给出的解释是想以此来应对我国新疆军区最近收到的许多新火炮系统。毫无疑问，现在的印度也把西方那套中国威胁的理论学得十分透彻，他们在边境部署新武器，还对中国叫嚣已经做好了战争准备。这不禁让人联想到，在前不久印度还公开了所谓的边境新策略，扬言要对中国实行可信性威慑，既利用军事力量让中国感到害怕，也让中国见识一下印度的进攻能力。现在看来，这个可行性威慑策略已经付诸实现了，印军开始往边境部署新武器对中国施压了。面对印度的挑衅动作，我国绝不会有任何妥协，除了在外交警告印度谨言慎行，切勿将矛盾升级，在行动上我军也是以牙还牙，以军事举措来应对军事威胁。据央视新闻近日消息，我军03式远程火炮在近日的演练中首次打击海上目标，引发外界强烈关注。据悉，03式远程火炮是一款12管300毫米口径远程火炮系统，它在2004年开始服役，底盘的机动性能十分强悍，能够适应各种复杂地形。除此之外，本次参加演习的作战单位包括1辆指挥车、4辆至6辆发射车和4辆至6辆运弹车，打击范围非常的广。对此，有军事专家分析称，印度在这个时候选择通过在边境部署新武器，对中国释放强硬态度，可能有2个原因。第一就是国内疫情的肆虐，
印度的政府饱受巨大的压力，所以他们想通过制造边境混乱来转移国内民众的注意力，从而减轻一些印度当局的压力。第二就是印度想通过对华施压来讨好美国，以得到他们更多的援助。但是我们想说，无论印度在边境的举动是出于什么原因，如今的中国已经不是其他国家架几门大炮就能随便欺负的旧中国了。在面对挑衅时，中国现在都会用实际行动来证明，任何企图挑战中国主权的行为都将承受中国的反击，而且要为此付出相应的代价。